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Dr. Jean， 我的孩子2岁，伤风咳嗽，痰很多，但不会吐痰，我该带他去医院抽痰吗 OK，其实没有这个抽痰的字。以前呢，我们有些孩子啦，尤其是那些他们的这个免疫系统比较弱，或者一些比较瘫痪的 ，OK， 一直躺在床的，当他们把那痰咳不上的时候呢，我们会叫物理治疗师拍背部拍痰，拍，然后呢头朝下，给他痰从气管慢慢流去喉咙啊，然后才吸。这种都是一个很创伤的，给孩子有一个很 bad experience 的感觉。其实呢，我每次跟父母亲说，咳嗽是好事来的，咳嗽就是一个机制，我们的气管清那些废物包括痰所以一个孩子不会咳嗽就会致命了。所以咳嗽是好的，没有所谓的一咳药水止咳不能的，我们这样就反人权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找出那个痰的 supplier， 那个源头在哪里。有些是避痰，它有伤风，它未必流出来，它流后面避痰。这种呢，你就要用海盐，有那些要一点残忍之心啦，然后要抓紧紧跟它洗。没有的话，你用最好的所谓的伤风药没有效，因为鼻涕在里面了啊，要洗。这个是一个 source， 另外一个 source 就是气管，好像我说气管炎或者有哮喘，他们的气管是充满那些痰的，你一定要吃一个气管药给它开，或者严重的话吃很难，就是喷雾机咯 ，nebulizer， 把那个气管药送进了气管给它开，然后那个痰就松，它容易咳上来，然后帮助它咳上来它多。他们会呛到就呕痰所以那时呢，如果孩子没有什么胃口，你少吃多餐，尤其是奶容易呕的，otherwise全部呕出来很浪费。如果不多呢，他们咳上来呢，他们的小孩子就会吞痰。很多父母看到吞痰，哎呀，不会吐痰，其实不是的，他们吞是吞去不同的脉，吞去那个食道，吞去胃，不是吞去同一个那个气管。是不用担心的，你孩子不会吐痰是正常的所以说总之他容易咳上来，你看他慢慢好转，怎样看呢？他咳没有这样密，他咳呢没有这样 get 了，没有这样紧绷，然后呢最主要你看2个 parameter 食得咯，瞓得咯，就 OK 了。Dr. Jean， 我的孩子2岁，伤风咳嗽，痰很多，但不会吐痰，我该带他去医院抽痰吗 OK， 其实没有这个抽痰的字。以前呢，我们有些孩子啦，尤其是那些他们的这个免疫系统比较弱，或者一些比较瘫痪的 ，OK， 一直躺在床的，当他们把那痰咳不上的时候呢，我们会叫物理治疗师拍背部拍痰，拍，然后呢头朝下，给他痰从气管慢慢流去喉咙啊，然后才吸。这种都是一个很创伤的，给孩子有一个很 bad experience 的感觉。其实呢，我每次跟父母亲说，咳嗽是好事来的，咳嗽就是一个机制，我们的气管清那些废物包括痰所以一个孩子不会咳嗽就会致命了。所以咳嗽是好的，没有所谓的一咳药水止咳不能的，我们这样就反人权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找出那个痰的 supplier， 那个源头在哪里。有些是避痰，它有伤风，它未必流出来，它流后面避痰。这种呢，你就要用海盐，有那些要一点残忍之心啦，然后要抓紧紧跟它洗。没有的话，你用最好的所谓的伤风药没有效，因为鼻涕在里面了啊，要洗。这个是一个 source， 另外一个 source 就是气管，好像我说气管炎或者有哮喘，他们的气管是充满那些痰的，你一定要吃一个气管药给它开，或者严重的话吃很难，就是喷雾机咯 ，nebulizer， 把那个气管药送进了气管给它开，然后那个痰就松，它容易咳上来，然后帮助它咳上来它多。他们会呛到就呕痰所以那时呢，如果孩子没有什么胃口，你少吃多餐，尤其是奶容易呕的，otherwise全部呕出来很浪费。如果不多呢，他们咳上来呢，他们的小孩子就会吞痰。很多父母看到吞痰，哎呀，不会吐痰，其实不是的，他们吞是吞去不同的脉，吞去那个食道，吞去胃，不是吞去同一个那个气管。是不用担心的，你孩子不会吐痰是正常的所以说总之他容易咳上来，你看他慢慢好转，怎样看呢？他咳没有这样密，
它课呢没有这样 gap 啦，没有这样紧绷，然后呢，最主要你看2个 parameter， 食得咯，瞓得咯，就 OK 了。